行嘞，下嘴，各位同志，大家好。那今天要不要公开？我跟你讲，我跟你讲，我先讲轻松一点，听故事。那最好跟你讲什么好？放轻松一点。哦，最想讲的是，我上过我的课的，我在网络上听的啊。上过我的课，那你们先忍耐一下，因为我也想知道的是。我影片可以先出来了，就图像，先从有，不是这个，哎，这个影片，不是这影片，图像，抱歉。啊，在这个时候，我先讲一件事。我以前我是画家，我以画画为生啊，画家。那回头了，那我的艺术研究所是在美国东岸那边，费城，在费城念书。那我去费城念书念研究所的时候，我们每一个学期结束的时候，因为我也没填哈，我想高有高上主啊，我很多。我在美国念书的时候，念研究所，艺术研究所，我是建筑系里的艺术研究所。那我们学期结束的时候，把一学期画的画摆出来，就摆出来给谁看？给下面会请很多艺评家，人家艺评家就是艺术评论家，还有就是很有名的画家。那他们就像你们这样坐在下面，那我就在介绍我的作品。介绍完的话，他们就批评说啊，这个可以进步，那就可以怎么样？啊，我在站在上面的时候，有一个日本人叫做中井教授。站起来，站起来做什么？说你没有去过欧洲啊？好，我那时候就跟我们讲，你不是讲我的话，你没讲过我们去欧洲，那你怎么知道我们去欧洲？我觉得冷气跟胆子跟他但是我那时候没有直接跟他讲，说老师啊，没有去。啊，结果就回家就打招呼，就跟他讲说，今天给教授唠嗑，那个时候其实说我没有去过欧洲。我妈说这样好了，这个暑假你去欧洲，就这个暑假我就。本来台湾跟着一个教我们到欧洲去，他想去看一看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为什么没有去欧洲会有影响这么大？待会我再跟你讲，他怎么会知道我没有去欧洲？那我就跟着台湾的一个团到欧洲实验室，去意大利啊，去瑞士啊，法国啊，意大利就有参观梵蒂冈。我们第一站先到梵蒂冈，你到梵蒂冈是哪里？天主教的梵蒂冈。它是意大利的国中之国，对不对？梵蒂冈小小也没有多大哦。梵蒂冈里面，我们第一站先看什么？圣彼得大教堂。圣彼得大教堂，很大啊！什么时候盖的？16、17世纪的时候盖的。那时候没有钢筋水泥，没有钢骨结构的，这是用石块这样堆起来的。啊，那时候没有什么钢骨结构把你架住。16、17世纪，现在20。好几百年前的，而且那个地方多高啊！我跟你讲啊，这上面的这个雕像啊，就有三个人高，上面任何一个小雕像。来下一张，哦，就从雕像上面往下看，那你看这边旁边一个人这么小，这个雕像那么高，下面是广场，有一个环抱，很漂亮啊！来再下一张。哦，这边看更清楚，人是这么高，可是走到这边的时候，人变得小小的，然后雕像在上面这么大一个，怎么看？多高你知道？啊，如果这一层楼的话，这个几层楼？啊，那个时候盖这么高，清楚。然后再往下一张，这是那里面，啊，看这边那表情都蛮好看，对，啊，然后这边都很多的 shrine， 就是小小的神龛。戏剧里面有很多雕塑，那就一个拿十字架的圣徒，不懂，他都有不同故事在里面嘛。哇，每个都是雕像嘛，这边也是哦，这边都是哦，哇，这些歌放在里面都是石，都是大理石做的，不是木雕，大理石去刻出来的。哦，
上面还有很漂亮的图形啊，图案，然后字体，好，下一张，啊，这是另外一种图感，光线照下来的，它也没有前面有这些电线啊，就没有点缀啊，它是自然光，这样照下来，黑光的光在我后面，它这边也是照下来，你看这么好，它就这么大，二十啊，照比例来看。那会在哪关？它仍然是在沙袋上面。哦，十层楼高哦，十几层楼，光是内装的。来下一张，地板都是百叶球，大理石这样拼的，它们目标。远远看，上面还鸟会飞来飞去哦，哦，太高了。啊，人站在这个柱子下面，这么小一点。我们刚才看的是在这里啊，这样看很高，很雄伟。很漂亮，它上面镀金、钢筋。来下一张，哇，其中一个转进去，任何一个地方有一个小小的神龛，这里面有个烛台啊什么的，放一些蜡烛，那有些圣徒的像，后面会有些图案，上面有故事，啊，在讲故事，圣经上的故事。上面好多啊，天使在那边飞扬，颜色很漂亮啊，金黄色什么的。来下一张。这是米开朗基罗，上次讲的格林不是米开朗基罗的作品啊，就是玛利亚抱着耶稣刚从十字架上拿下来的时候，他的心情很复杂，他又是神，他又是人，啊，神怎么会死？他不晓得三天以后耶稣又复活，啊，就是在当下还没有经历到第三天的之前，他的心情。也是他的孩子啊，也是他生，可是又不是透过人的方式生下来，要圣灵感应，哦，又是儿子，又是他的神，这个对他来讲很复杂，这心情，哦，他在调整，他这个很 sad， 怎么看理性，哦，而且耶稣钉十字架的过程很复杂，他是钉在十字架上，钉，通过手没有说，啊，最后决定怎么死，就是从这个刺到肋下，啊。水跟血分开的时候，就是组织一根血小板分开，就是这个人死掉。确认之后，人才拿下来。哦，这是大理石做的。后来听说有个疯子拿斧头把它砍坏了。现在 restore 就是修复回去。谢谢。很有名的雕塑哦。那这是另外一个里面的艺术叫做 Bernini。我很跨界，因为我看这张主要原因是这个。树叶、树枝，这么大也是雕出来的。你看女生的身体跟男生身体年轻的，哦，然后这个是女生，是一个希腊神，就是她被这个追求者，这个男生抓到以前，就变成树枝，就变成树了。哦，你永远得不到你要的，等到你被你抓到的时候，这个女生就变成树。所以从这边开始变树枝了，手就开始变树枝了，也是一种变节。南罗曼帝啊，南罗曼帝国的故事。来下一个，这个是后面的 Sistine Chapel， 它是另外一个教堂，啊，它上面都是米开朗基罗画的画，大概就用多少年，每天在那边画天花油画。听说他吃饭就在上面，上厕所也在上面，那他的徒弟都会帮他把东西下来。听说大概结束的时候。袜子已经粘到脚底上面，你说用东西把它处理，袜子可以分跟脚分开，走到这种地步。来，再下一张，所以更漂亮，看看，啊，他这边是画最后耶稣身边坐在王位上面，啊，天使右方面，他上面是从创世纪、创出令、领受出出埃及记、利未记、民数这样子下来的，上面。颜色用得很漂亮，它下面是他们居住的地方。还有下一张，哦，是非常大一点，哦，看得不是很仔细的，解析度没有很高，但是你看，哦，就是有句话。好，我讲到这个，就是当你看到这样的东西，你的正常，我看正常人的感受就是震撼，对不对？哇，怎么这么伟大？东西在后面给他这种力量，花这么多时间、这么多钱、这么多人力，把这样的建筑物完成，你
应该正常人，我现在一直在讲正常人应该的反应就是我敬佩，我觉得伟大。但是哈，我那晚去的哈，是跟台南那边有小退休老师，我一起去。我想说跟高级知识分子去应该比较好吧。结果讲那时候我在看那个后面坐人冒一句话，哎呀我行。他台湾旅游差不多，看多少地方。哦，我在听的时候我就瘾哎，我这整个就心就揪成一团，怎么会有这种 comments 这种意见跑出来？我正在欣赏，正在那个情绪里面，我是很震撼，然后我也在很享受，在里面很享受。可是这种话哦，把我突然间从云端拉到地面上，那个当下我就觉得他在做一件事，要糟蹋，这样糟蹋。那英文是叫 trivialize， make something unimportant， 让什么事情变得不重要、微不足道。为什么他做这件事情？我想不到，我一直在想。OK， 然后这一天结束以后，我们后来就到奥赛美术大学的奥赛美术馆去看。一进到美术馆的时候，这群老师一下就不见了，因为都冲到后备校。那我在楼上就一直让他们看，一直给我看，哇，是这样子。以前课本上看到，现在就看到真的画的真好，因为在图片上看到的话，就是照相结果跟真画是不一样。真画可以看到那个肌理，画上去的笔触啊，你看得更真实，更受感动。还想这几百年前是这样画。啊，结果我到结束了，我就到咖啡小说，哎，徐老师，啊，你怎么这么久才下来，拖这么久？他说很好看，我一直在看画。啊，那么麻烦干嘛？我们老板就坐在这喝咖啡聊天。我说：“那你为什么不看照片？啊，不是很简单，图书馆就那边有书店啊，你去买一本多少欧元，你不知道多少美金就有了，它，啊，都在里面，而且还要附解释。”我说：“我们这一趟来这边就是要看原作啊，哪有人在那看你这个？你这个我回台湾图书馆或者订这个，啊，网络上订过就有了，啊。我们这怎么会这样子？啊，这件事就暂时不管，再下去又隔一天，我们突然来一个很漂亮的法国导演，美女。”那他就说：“哎，我们今天晚上去法国的歌剧院听歌剧，那请大家着正装啊，你进入老板以后穿出来，我们一起去参加晚宴。因为他想说要气氛，要听歌剧之前先吃一顿法国有点大厨的晚餐，这样气氛很好，再进入听歌剧，哎，比较胃口比较好嘛，对不对？那大家我也很同意啊，我衣服都穿好正装啊，就坐在我们就游览车。”开往法国餐厅的途中，就一个老师就开始抱怨了：“哦，你这几天都吃西餐，吃到胃很不舒服，我就受不了了，要不然一点用餐了。”啊，一个讲起来，后面整批人都在讲：“啊，吃中餐，吃中餐。”啊，这个法国人被你弄得受不了了，好吧？那只好车就转弯，开去中餐厅，当地的一个中国人开的餐厅吃饭。哦，我那时候就很不舒服，我说：“怎么明明设计好是要去吃法国料理，要怎么跑来这个地方？”好了，打电话吃了全身红喜一张大蒜味哈，还在车上吃，那就要去看听歌曲，因为我也觉得很不搭，我就突然很跳痛，然后本来是在中山厅里面，呀呀，然后突然到歌剧院，我就转不过来啊。啊，没错，还记得歌剧院，当然歌剧院装潢很富丽堂皇，所有的老师都拿相机进来自己拍的。拍完以后，歌剧开始了，啊，只剩下几分钟就过了。对，所以也不打紧就算了。哎，狗，哦，比短像此起彼落，哦，那我让他抱抱，真的是，我不晓得怎么去形容当啊，法国人哦，头转过来跟你这样，他不是很大声，这样，哦，对方就变小，我觉得很丢脸，真的，我那个当下我怎么会跟他争话？最好他不知道我是中餐，我真的觉得很丢脸，哦，他，啊，最后。也就算了，然后当然一点到处去笑。那最后一站，你知道他们最兴奋是什么？之前都这么快快的走，好像在冲的一样。最后是什么？不是，最后不是笑脸，最后是到红魔坊去看上空秀。他们最爱的。老师，你不要以为女生不爱看这个哦。红魔坊里面上半身是不穿的，哦，那每个都是。他们意大利这是 OK 的哦，八点档的电视也是这样说，可以看上空，他们对这个没有问题。啊，他们就从头到尾哇，赞美，啊，喝香槟啊，看漂亮的山。那我回来台湾以后，我在想一件事，
这样的一个团体，居然是教育我小孩子的老师，一个没办法欣赏艺术品的，居然是高级生的老师，而且台湾，你知道这些老师少说也有师专、师大受训出来的，怎么会对一个这么美的东西，我刚才让圣彼得大教堂这么美的东西，会有这样的结论？我也是老师，我在大学教书，所以我一想就是，到底哪里出了问题？后来我就得到一些简单的结论，其中一个叫做 capacity， 他们基本上是没有这个能耐去欣赏这个东西。什么叫 capacity？ 学过电子和物理的人知道这个电容啊，就你能放多少电在里面。但是 capacity 可以讲说我的肚子要多少，我可以吃多少东西。如果这边有十几道菜，哦，披萨十几个，哦，肚子就这么大，怎么办？吃不下去，对不对？都想吃，味道都很好。唯一的方法就是增加我的肚量，我才吃得下来。哦，这是其中一个原因。另外一个是节能，我再来讲。那怎么样增加我的肚量，可以去吸收这样的伟大的东西？就我需要语言。啊，我举个例子，如果我会英文、中文、英语、法语，我的世界就比你只懂中文的世界大很多，对不对？懂我的意思吗？可能听不太懂，就是我能通过语言去了解的世界是不一样的。比如说我上 Google 就好了，我 Google 我可以看日文的网站啊，你就找我这一块啊。我可以看英文的网站，我都可以去看啊。我说的英文的书我都可以看啊，或日文的书我可以看，日本文学我都懂啊。我去旅行的时候不需要摸索啊，我去看美术馆的时候我也了解这个背景是什么。我同样我的世界就比你只懂中文的世界大很多。我光拿媒体的资讯就跟你不一样，我可以去做比较，我可以跟英文的英国人怎么看待这个事件，日本人怎么看待这个事件，都可以做比较。你不会只有中文里面的宣传品在看 ，OK？ 所以语言越多的话，表示你能够吸收东西的能耐越多，啊，你的世界比较大。语言不光是只有讲的语言，还有很多种语言。比如说什么语言？比如说听的语言，你会不会听？没有不会听的人哈，有听没有到。比如说他讲英文的，要我，对，我现在讲语言，我现在听音乐有很多种，音乐有古典乐，有流行音乐，有爵士乐，啊，各种民族音乐都有啊，啊 ，rock and roll 啊 ，heavy metal 啊，什么音乐都有。你如果这个音乐懂得越多，你的世界就比什么一种音乐的人多。大，对不对？音乐也是一种语言，吃也是一种语言。我不能只吃中餐啊，我到法国想吃法国料理，我到意大利吃，对不对？到日本吃日本料理，我的世界很大啊。我讲一个很现实的，就是单位时间，我那一趟去旅行，你花了好歹有十几万，你花这么多钱，那我享受很多啊，你享受很少啊，你就是照相啊。要不然就是 coffee shop 喝咖啡啊，为什么要跑到这个地方花那么多钱？可是对我来讲，每一分每一秒我都在，我是把这段时间的生命，我的钱赚回来，我物超所值，我很高兴。所以有的很多人花很多时间去运动，我个人看法不太同意啊，只要维持健康身体就好，多余的运动在浪费时间。我个人看法，我不一定要你同意啊。那我拿来做什么？我拿来单位时间里面给他做最大的享受，因为人生哦，你再怎么运动哦，你鬼都差不多了，不是七八十岁就是九十岁，活到一百岁好不好？我那个快搞，也不会永生呢、啊。所以为什么？那唯一能做什么？就是把每个单位时间里的效益拿到最好，对不对？那怎么样？你要足够的吸收能力嘛，了解吗？我怎么样增加我的吸收能力？增加我的语汇嘛。我看到什么我就用这种语言来解释，我看到那个我就用那个来吃，我的中间嘛，对不对？我单位时间里面我吸收了很多，我的生命就赚回来，我把我的人生赚回来，对不对 ？OK， 讲到这个语言有很多种，有听的语言，有吃的语言，啊，有视觉的语言，视觉里面又分很多细项，语言下面还有什么智慧，对不对 ？Vocabulary。你的智慧很多，你的语言才够嘛。你英文，我会英文，而且也不一级。你的智慧能力不好，也是读不了英文嘛。所以你下面要很多东西，就像艺术，你懂 ，OK， 你懂多少，你需要很多智慧。我要懂的什么？颜色的语言，
讲到颜色就有意思。那一团去旅行的有一个老师，哦，他刚到法国说，哎，那我关起脸上，我穿的衣服跟外勤好像不太配，所以他马上跑到哪里，到店里把衣服整套换。因为他发觉他跟环境格格不入，他从台湾带回来的衣服不对。你看他这么敏感，表示这个老师对自己的穿着有语汇，他知道怎么穿衣服才适合那边的环境。他等到他回到桃园机场的时候，又说：“哎，又不对，法国衣服在调的很难看，所以又赶快又换回去。”环境换了，他有这个敏感度，看到自己也需要配合。啊，这就是他懂这种语言，服装的语言啊，颜色的语言啊。对不对？什么场景？要说你要听歌剧，你要知道这个是一套的呢。人家不是赶后加，那当然赶要加的啦。只管加，不管旁边环境。然后一边吃饭，旁边在放电视，在报告新闻。我们现在经常看到这种事情，乱的，就是乱。吃也吃不好，做也做不好，国际上丢，为什么都错字？我们的社会是错字的社会。你在想可以多提点传讲，我之后再讲更多细节。好了。讲到 capacity 能耐，我们讲到 language 语言，再来我们讲到智慧，这是一个。他们这些老师没办法吸收这些艺术品的原因，我觉得是其中的。另外一个解码器，他不知道怎么解释这个看到的现象。解码怎么讲？英文叫 encoding、decoding。encode 我就把它变成码 ，decode 叫做解码。比如说我现在跟你讲话，我如果讲台语，有些人听不懂，对，我讲成中文，我本来是头脑有个概念，我讲成中文这种语言传递给你，你再翻译成意念进到头脑，你就知道我的意思。中间有个翻译的过程，啊，如果讲日文，你就没办法了，就卡在那边翻译不过去，也就翻译解释不过去。所以这些艺术品在它前面也是懂语言。你用错码去解就看不懂了，所以他那时候怎么办？只好拿台湾的庙的语言来套在上面，看能不能套得上去。就好像那些几棍子，我们去日本玩，他们都在讲日文怎么办？我想办法从招牌上面看汉字，决定我要买什么，对不对？看汉字啊，折价什么的，没错，因为只有你认识的语言嘛，剩下你都不知道发生什么事嘛，你就知道哦，这东西是我要买，这个语言是我知道的，就这样拼拼凑凑起来。但是你没办法真的了解这到底发生什么事，这就是你用的解码器不对嘛？你用做解码器就解不了，那你只能看到一部分的资料，你以为这是全部，不是的。所以这些老师只能这样子啊，因为他不知道怎么解释他线上看到的这些美的东西、好的东西，他没有这方面的解码器。同样的，我再套回我们民政，我们民政在讲法理啊，我们法理是一种语言哦，我们的核心是在讲法理哦。台湾的真正地位是什么？我们在走在法理，你走出去就没有意义。很多人是用不同语言来看我们，就觉得奇怪了。他是用什么语言？用斗争的语言，用金钱的语言，用权力的语言，不然铁火术的语言。啊，你这几百名几乎都感觉奇怪，啊，这里人就创啥？而且会撒乱我，就抓他自己要的去满足他的需要，然后自己就放幻想上去了。我们如果离开法理，翻篇这种非常危险，就会出状况，像这次的，我们要保证利息，发生台独事件，就这样子。我没有说这群人心里很好，他是为了台湾做事，可是不是用正确的方法，你就台湾创业喽，会很危险的地方。我挑战这群人，你不要拿着美国护照来，你说我画台湾，有胆把美国护照拿到一边，放弃，跟我们一起来当台湾人，不够胆来为台湾发展。要不然到时候出了事谁负责？是拿台湾中华民国这个流亡政府的护照来要负责，是不是？所以我现在再回到之前讲，你是在不同的语汇里面来解读这个时候，解码器不同就发生问题，所以用正确的解码器来看这个。那怎么样？这个解码器去学，慢慢了解。好了，讲到这个，我先再跳，讲到编码解码的过程。很多种语言有不同的解码，比如说艺术有艺术的解码器，然后解读法理有法理的解码器。你进到哪一个系统，你就要用正确的解码器来看。我们法理就把你的脑子再修正一下，我们用逻辑、用论述、用法律的观点来想，
现在还有个台湾人一个问题，我们用错解码器来看美国的做法，很多人想跟我们被统治者的脑袋去想统治者的想法，就遇到问题。我先不讲这个，这个你们经常遇到一个问题，我举个例子，这段不能类比，但是基本上很多人想，上帝为什么把我造成这样？上帝为什么不让这世界的坏人做什么？为什么不要让我拿一根棒子要打人的时候，他变成面包？有没有这样想过？有人这样想过吗？如果你上帝是这么伟大的话，为什么不造成一个不会有犯罪、不会有坏人的世界？讲到这就很多定义了啊。但是讲这样的话，讲这样话的人基本上犯一个错误，什么错误？上帝不是人吗？啊，你现在得是用自己的脑袋去想上帝吗？一定想不通吗？是不是？所以我现在讲另外一个观念，这个是另外一个解码器。你要了解这幅画，除了欣赏美以外，后面有故事。是什么故事？整个基督教信仰在后面支撑出画这个故事出来给你看。所以你去学西方艺术的时候，免不了一定要学什么基督教这个概念，它到底是什么？公开培养好，现在世界上主要宗教就围绕在这个核心里面，以犹太教为主，跑出来的话就有天主教，这边基督教，旁边还有唐支柳教、回教，但基本上他在讲同一位上帝，讲什么上帝？他讲一个无所不在、无所不知、无所不能的上帝。他们基督教定义的上帝是这样，他们说他们的上帝，基督教的观念是，除非，我先讲一个，我们平常的宗教是什么？我们去找真理，是人往上追，去找上帝，去找真理。可是基督教说，这是启示性的宗教。什么叫启示性？除非上帝要告诉你真理，否则你无从了解起。为什么无从了解？因为你的逻辑都是他给的，你怎么能够跳出自己的逻辑去想逻辑以外的创造？不可能。所以一种叫做创造者的思维跟受造者的思维，你不能跳到创造者那边去想他为什么这样做，因为很奇怪，你把他拉下来跟你同位阶嘛。当你同位阶的时候，你的思考一定遇到矛盾嘛？怎么会这样子？抱歉哈，就是因为他是神，神的观念跟道路跟想法是跟我们人是不一样，因为他管的是整个宇宙，他创造者，你的逻辑是他给的，人创造电脑。电脑会把 all smart 的，哦，这个很多人有这个兴趣了。你会不会创造一个电脑比你聪明？我跟你讲啊，我以前念电脑系，念 computer science， 但是我有一堂课叫做人工智慧，人工智慧一开始开中医就不会了，为什么？电脑是人做对不对？是不是？他不会自己跑出来吗？那他的逻辑是谁给的？我们人给的。那你人？自己都对自己不了解，你只能用人的逻辑给他一些 follow， 所以他永远不会 outsmart 你。是他运算速度很快，是他可以做这个很多事情，但是他没办法思考，因为他是电脑啊，他是按照程式在做东西的，他不会超过你，因为他是你的被创造出来的，从你出去一定不会取代你嘛，因为你才是本尊嘛。他上帝创造的人，你人怎么可能去挑战上帝的想法？他的观点是跟我们不一样的，所以啊，那我跟你讲，我们是被统治者啊，你怎么去思考帝国怎么乱一个世界上的帝国，对不对？你被殖民的人，你的思考方式都不一样，就是帝国跟帝国在打仗。今天日本帝国被美国打败嘛，那美国现在是世界上最强的国家，你怎么统治一个世界？你不可能因地设施、因人改变你的做法。我为什么要讲这个？有点复杂，你们稍微跳一下想就知道。我的意思是说，美国怎么维持世界的平衡？他这么多人要跟他吵，只能讲什么国际法，只能讲战争法。统治者一定是放诸四海皆准一个法律，他才就不会这边出问题，那边出问题，根本不能放乱，就乱掉了。所以我们台湾的地位很低，没有错，是被人家统治，被换来换去的多。可是我们知道。帝国的法则是不变的，他一旦抓住国际法或战争法，他就要照着做，否则他会违反他自己。
了解我的意思吗？所以我们不要用自己的想法说，啊，我们几个人聚在一起，我们全部团结起来，不会这样子啊。上面是有很多大地主在管，轮得到你这样子自己？台湾就很喜欢，台湾民政府就是一个从下而上的组织哦，不是几个人大家行动哦，这个是一条路，让你都觉得不是哎、欸，它本质是军事政府下面的架构。什么是这个东西？就是你是被占领者，所以你是被占领的地方。占领者的意志决定你要怎么做，你不能 outsmart 他，你没办法 change 这件事情。更何况你又没有实力去做这件事情，你就几个人在那画送而已，你不可能真的去改变这个事情。这些游戏规则主导者我讲这个之后，我还有很多故事继续讲。好了，讲到刚才讲到那个，我主要是要讲 capacity。因为我们在讲法理论述的时候遇到很多的困难，就是我们的同学来上课或者台湾人也问你看不懂台湾民政府在做什么，这个论述我跨过啊，因为你们用错解码器了，你们解码器都谁给你的？国民党教育出来的，在国民党教育底下是流亡政府教育，就是眷顾的权利啊，很多法律是有时效性，你们听过很奇怪哦，有时效性过了追溯期，当我这个跟很多人讲，他说旧金山还有很久了吧，已经太久了，没有人知道了。我说那开罗宣言更久啊，波茨坦宣言在旧金山留言之前呢、啊，那你是不是那个也背掉？又不要，你懂我的意思吗？当他这样跟你讲，这个吐回去嘛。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他自己自相矛盾，表达论述有问题。对，他很喜欢讲这个，为什么？为什么流亡政委也喜欢讲说？叫不得心，因为他刚来的时候，这个地方不是他的嘛，他占了你的地，这不是他的地嘛，所以他会用各种方法把你的地吃下来、占下来，用什么方法？三七五减租啦，要不要多给洗地啊？要拿去变卖啊？反正是日产啊，怎么会变成你的？强占吗？以后这些土地又要回来，这土地永远不是你，你是流亡哎，你是流亡政府，怎么可以法国流亡到伦敦？就把伦敦的地占一占，就变成法国嘛？西藏到印度德兰萨拉占一占，这个地方就变印度了吗？它不会变成西藏吗？不会啊。所以他们就制造很多很奇怪的论述，每天在教我们怎么这个有法律追溯，你现在就应该都不算，你怎么会用历史的原因告诉你？哦，这自古以来讲太多这个，这里面缺的什么？就是法理，因为他无法，所以他不能讲法，讲法回到那个法的里面。他就没有立场可以讲任何东西。今天台湾民政府站起来就是靠法律，我们讲国际，你们遵守，大家大国在遵守法律，按照国际。有人连这个都不想遵守，他就来赖你，比谁就不能赖。所以那时候中国要挑战这个，美国希拉里总统，你如果要推翻所有的这个游戏规则的话，很简单，你要足够的实力。意思就跟你讲，你中国第二国到来都推翻所有的我们现在建立的所有的系统。你要讲这些条都不算的话，那全世界条约都不算的时候就乱，那时候看谁比较凶，谁比较，这就是什么台湾的民主，看得懂吗？台湾的民主是什么？台湾的民主制度就是谁比较看呢都出来，所以很多流氓到后面到上面去，所以你的立法院都是流氓，一躲躲掉的。民主是什么？因为台湾可以管自己啊。当很多人乱在一起玩的时候是什么？坏的人、狠的人、敢的人出来。干不起，你们真的相信民主吗？真的在民主制度底下是这样子哦，是很残酷的哦，是比实力哦，比谁钱多谁狠谁敢哦，不要有太多的民主是一个很好制度没有错，可是，在台湾的情况是这样子，对不对？有钱的人上去了，他永远是他，永远是他在当立委啊。你记得以前我们这个立委就说，你们这些都是老鼠啊，我是猫出来你就要跑掉，因为这些都拿他的钱。就他养出来了，那有这样的人，当然他的法律也是他的钱，最后还是回到他。你们赚钱，那税金，最后银行都该账你们付啊。啊，有特权的人可以继续借钱，没事的、啊。我自己转个门，再叫别人回去啊，都这样的、啊。你们看不懂吗？台湾人看不懂吗？游戏规则是他在玩的。我要讲这个就是，回到刚才讲。大国有大国的游戏，他为了帝国，为了维持
实际不要在乱战打仗，它有很多方法，其中有一个按照战争法，按照国际法来解决很多事情，争端。要不然其实每个国家都还在继续打仗，为什么？可以抢土地啊，建国没意义啊，或者说占领。占领不可以占领。讲到这里就解法器，那我们有的解法器是什么？当我们看法理的时候没办法解，因为他过去不会教你这个，他教这个就替自己挖脚，啊，把自己弄倒，就他不会告诉你法理，也会告诉你国际现实，他不会让你真正清楚看到效益。所以你现在用中文去思考就有问题了，因为你限制在中文的媒体、中文的讯息，那个讯息是经过扭曲、经过处理，你就看不到事情的真相。你现在随便去打一个日本两个字，你看到什么？就是负面的。啊，安倍现在亲戚就证明他的三支箭不行啊，什么的，对不对？所以你接收到的中文讯息是负面的。可是这个负面有一个很好笑的地方，就是没多久他又要修正一次，没多久又要修正一次，所以自己互相矛盾。你如果把过去所有的媒体上面讲的新闻啊，操弄的结果就很多自打嘴巴的状况，就是这样子的。他什么一直会不对？当你看的讯息都很多的时候，你的判断力才是正确的。所以要增加他的 capacity 语言各方面，然后我们需要一个解码器的解读比较好。其实这解码器其实不难，是什么发言？是什么解码器？理性思考，对法基本认识，我们人有良心，这些基本。我是画家里啊，包括我要搞啊。可是我当我看到这个时候，我可以理解。他不是讲一个很深的事情，今天出状况的人拿博士学位的哦，是不是？是学历很高的人，他因为各种理由，明明摆在这边的法律不能接受，所以问题不再出在这里。所以林博士经常讲，那个不重要，学历不重要，过去他以为这个很重要，很有影响力的人可能没有啊。高中毕业之后头脑清楚，就是我们的东西，我们就可以走上这条路，走得很好。头脑清楚比较重要，不要有私欲在里面纠缠的人就好。我们清楚的看待法理，我们把这个法理弄清楚。刚刚我一对比，最近几天我一对比很多事情，很多人来的理由都不一样。这样我讲啊，因为什么人，因为什么理由进来民政府，也会因为同样的理由进来。你如果是因为钱来民政府，或者什么好处进来，也因为你得不到这个好处，不管是先得不到这个好处。因为你来这里不对，但是你如果是因为法理的理由，说预留台湾后，台湾唯一能够走的路只有这一条，才真正对台湾的压压输出是破口的，而来的人也会因为坚持在这里，因为这个理由坚持在这里，不会受其他的利诱影响。我很希望更多这种人，我们搞清楚什么是我的发言论据，什么是对台湾的前进后进，冲我清楚，更好清楚。才会有正确的判断。什么人没有办法正确判断？就被欲望牵引的人没有办法正确判断，没错吧？我在追女孩子的时候，我就被欲望牵引了，我就没办法做正确判断，我会选错。对，因为她很漂亮，不是理由吧？我讲这个讲给你们轻松。我以前哈，你也认识很多，但会有很多很适合结婚的对象在你四周。可是这个也好，这个好，要选谁？最后那时候我是选 computer science， 我就做一个工作，我就做一个 list， 就是做一个名单啊。但是他们都不晓得我做，把他们名字放里面，我要放名字，身高、体重、皮肤好不好，漂不漂亮，我要做一个名单。然后这里面哦，我会收顶在电脑里面叫做排序，排序按照最漂亮放最上面或什么的那个。那有的用身高，女生很喜欢用身高排。但女生也会排男生，男生会排女生。我的方法是我排女生这样排，根据美貌排的时候，我遇到一些问题。美貌后面应该有很多项目吧，其中应该有忠诚度嘛。我跟你讲哦，跟各位讲一件
现实的问题，美女不是你自己的。对，没错，大家都喜欢你娶来的话，大家都喜欢你，每天就在跟那些人打架就好了。帅哥也是一样啊，你喜欢帅哥是吧？帅哥你最好够一点哦，我跟你讲。所以后来我是怎样？我评估自己的实力到哪里，我选择适合我的对象。哎，这样最实在嘛，我就不用伤那个脑筋。我目的就是要结婚啊，所以就要说你分类的动作。OK， 我要按照正确的排序来排我的优先顺序，正确的 criteria， 正确的项目来排。我如果按照美色来排，我今天会出问题。我以前就到这个，我以前那就是一个法国女孩，她很漂亮，身高176。模特儿会跳芭蕾舞的，可是我跟他交往的时候，有一天他晚上很晚回来，我说你去哪里？去花园喝酒。我说我还跟一个陌生人 French kiss， 我听到这个，啊，我知道就是会有这种事情发生，所以我当下就断我的念，不想再跟他浪费时间。我说进来转做货，我乞丐的待遇吗？吓死！拍手，这是个人故事，大家当笑话。但是就是啊，分类啊，哦，分类，我讲分类。分类之后就会做一件事情，叫做糟蹋。分类是什么？在上面的就应该让它在上面，在下面就在下面。你不要把上面那一级的拉到最下面去。什么叫糟蹋？就是把它该有的位置不给它，把它拉到低的层次来做出来，这叫糟蹋。当然就要糟蹋。为什么？因为我们一直在很下面，所以把所有高尚的、好的、对的事情都拉到上面。明明政府在强制发力，就把丢到权力斗争的层次。哦，现在就是啊，有一群人出去里面，他就用什么来？他想八卦，说这个人什么什么什么，那个人怎么样？他又借钱用什么？一大堆人身攻击，这叫做主战场跑错了。民政府要攻击很简单。在哪里攻击？在我们的法理上面攻击嘛，它是历史上的事实。你要嘛就提出新的事证，说你讲的不对了，这才是我们真的攻击我们的目标啊。那你为什么要讲什么个人有什么看法？我跟你讲，就像有点像教会，我不会因为这个牧师跌倒做什么坏事，或者那个腮胡皱那上面就啊，既然后几年说我就不信佛教或我不信基督教，不会啊。我今天信教的原因是因为相信他的真理，我今天相信基督教不会因为人跌倒，不会啊，我要的是这个真理。你来攻击我民政府任何人，包括我在内攻击啊，这不会影响到法理这个主轴啊。你有问题就来法理这边挑战我们的法理啊。林正博士写一本书，你就去挑战嘛，说加公牛加公牛嘛，这是强迫人硬碰硬的东西，有就有，没有就没有，有什么好讲？村内用公文博，那什么人会听这种东西？你的语汇是这种人，就会被这种哦好听的，因为他这样满足他自己的胃口，因为他的胃口就是听八卦的人，所以他自然往八卦的世界走。他的环境、他的世界、他养他的东西就是这个。但是你如果一个正确思考的人，我怎么可能会被这影响？好了好了，我知道了，那就算这样，跟法理什么关系啊？我坚持这一路，我跟你讲，这次保护事件，你们都有看到我在屏幕上，你说有看到没有？你们还没有上网看，你没有看到？哎，我是小兵哎，他们一开始不把我当一回事哎，我也没做什么伟大事，我只是说，哎，他听的怎么跟我所说到的训练不一样？就这么简单，我就站出来。在座各位也是啊，当你把法理弄清楚的时候，人家讲错的东西，你就知道发生什么事。三只小猪。不是在有那三种碰到野狼来的时候的，用吹的嘛啊，还是用什么盖用的？那骗小猪方法中穿的羊皮的，或者小红帽，就是扮成另外一个样子来骗你，对。但是你如果知道本质是什么时候就别用起来，我们把主战场拉回巴黎，事情就解决了。啊你，他们很希望你跑到另外一个战场，因为那个战场是他很熟悉的战场。叫做八卦的战场，或者是个人人事攻击或者权力斗争的战场，或金钱的战场，那就跑错地方了，那当然输啊。但是你回到这边的时候，不活在掉，他使不上力啊，他没办法使力的时候，你就继续走，你这我觉得就对。
因为我们在这边花时间去想到底整个逻辑会出什么。现在请错了，一切都 OK， 我也问你。我今天讲这边哈，还讲一个东西。有人讲说啊，法理很深没有错，但是我讲另外一个现实面，法理是法理没有错，这也很现实，但是还另外一个现实面。我先讲一个概念叫做存在感。什么叫存在感？你的 baby 刚出生，我不先不讲这个存在感，我先讲另外一个东西。以前有个国王哈，他有个。Kingdom 就是一个王国，那他有一个漂亮的王后，啊，王后刚刚生了两个双胞胎的王子，那过着美满的日子。有一天，这王国遭受攻击，国王被打败了。趁这个被打败的情况，有一个土匪偷影，带着他的喽啰来抢这个国家的东西。正兵荒马乱的时候去，啊，这个土匪导演很喜欢美食哦，王后最漂亮，抢王后，除了抢钱还要抢王后，抢完以后，哎，这皇后死命的抱两个小孩子，想把小孩子说不行，我要跟他，要不然我就要死，对，连抢两个小孩子，哎，这么小就抱回他的巢穴里面，哦，哎，两个小王子就是在偷窥土匪窝里的。从小就土匪也很喜欢这两个，因为蛮英俊的两个小孩子，就慢慢长大。从小他就教他所有的当土匪的技术，怎么领导统御啊，怎么去训练人才啊，怎么去抢啊，这样来打，大概也要端。有一天，这个国王又回来了。他虽然在 exile 就被驱逐，但是又回来，就把国王王国又建立起来，很好的王国。这个他就要回来找他王后了。这个故事就传到土匪窝了，他王后马就跟两个儿子讲说：“哎，这才是我们的亲生爸，我们要回去。”就这两个儿子，老大、老二，老大从小就跟着这个土匪头，南征北讨。他说：“你现在突然跟我讲这个干什么？我就是他才是我爸爸，你卖给我没够，我不接受这个，我再继续在。”他的弟弟。一样，跟他双胞胎弟弟，没有啊，我要找我真正的爸爸，我要回去，所以这两个就回家。弟弟回去以后，怎么样？他名正言顺，哦，这个他就继承这个王位，就讨伐这个土匪，当初被他们管的回来，就变成一个家庭悲剧。弟弟带着王国名正言顺回来讨伐这个土匪国，全部灭掉。这是一个故事，我跟你讲，台湾很好看。我们有亲身到来，我们真的有投影。有一个英文字叫做 entitlement， 就是你有没有这个 entitlement， 中文讲，你有没有这个名分？这个名分是你的，这里面这个王国的名分是属于谁？就是他亲身的血统下来的儿子。他那坑里面名分不要。那是当土匪的儿子，最后被灭掉是理所当然。那你回去接继承的帝国或者国王的这个东西，也是回到你的名分里面，得到你该得的。台湾人的真正名分是大日本帝国底下的台湾人，这是你的名分，我们是臣民，你要放弃，你要为了什么理由放弃？是因为为了过去流亡政府教你的土匪政权干预，就要放弃你的真正名分，你要做个判断。所以他这个哥哥其实那时候也做了复杂的判断，他做了什么判断？你看他有几件事情要做。第一个，听到讯息，对不对？他心里要做判断，对不要不要。他拿起不要料被他做，对不对？如果是真的话，他下一步要怎么走？那中间有个过程叫什么 ？discernment， discernment 是什么？判别事情。是非对错的一个标准，他在心里面犹豫、判断以后要做下一步，做决定了 ，decision 完了以后什么 commitment， 他就要针对他所做的决定就要执行下去。所以现在有两个状况，哥哥，
做这件事情的时候，我还要附带提到另外一个观念，大家有没有听过斯德哥尔摩症候群？斯德哥尔摩是什么？在瑞典 Sweden 的时候叫斯德哥尔摩，在1970年的时候发生一件事情。这个是故事，我就在讲故事。那时候有一个银行抢匪的旗的，就抢了银行，抢完银行以后发生什么事情？就人质在银行里面，他们就被限制行动，差不多6、7天之久，人质啊被限制行动。那到后来警察攻坚回来把这个人质救出来的时候，要求人质来作证的时候，奇怪了，人质不愿意作证，为什么？爱上绑匪。不要小看哦，我现在讲这个故事是真的哦，所以他特别有症状叫斯德哥尔摩症候群，就爱上强暴一个人，爱上施暴者，因为那几天里面他会封闭里面，施暴者做了几件事情，比如说另外一个情况，比如说我是施暴者，我是绑强匪，要把你们扣座位的时候，我给不同人不走好处，我对你特别好，水给你多喝一点，多给你几块饼干，你们里面就开始分裂了。